我想大家知道我是一个做音乐的人，大家知道我做吉他，其实我还做了很多别的事情，比如说我很喜欢设计，我有我的另外的两个品牌，一个是做公事包，一个是做 T 恤，做眼镜，都是李宗盛从音乐人出发对生活美学的一个感知。这两家店的那个设计都是我自己去打理的，我不觉得它是一个乐器店，它应该像是李宗盛的一个客厅，里面会有源源不绝啊，我在演唱会之余，我在做吉他之余所设计出来的东西在里面做展现。